小雪体验了一下被贞洁的毛毛犬打的感受啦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薛，今天要讲的是 Wonderful Precure 的第40集。彩叶三人竟变得跟自家的宠物一样了，马上来看看吧。故事开始，大家一起来到远费神社。奇怪的是，彩叶和贞洁竟变成狗狗和猫咪了。至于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？只要从一段时间前说起。大家来到远费神社调查，结果在过程中，尼克的力量不稳定，导致两人变成现在这样。想要变回来，就得靠大家的笑容了。既然不知道要怎么办，那就通过玩乐来转换心情吧。两人也是体验了一下当狗狗和猫咪时与宠物间的互动。尼克也因为大家开心的情绪补充了能量。他还看出雾想和彩叶玩，雾趁着彩叶不小心说话，大家惊讶的时候把他带走。逃到某棵树下后，雾为刚才突然抱住彩叶的行为向他道歉。小麦找到他们，还发现彩叶的尾巴摇得特别厉害。小雪和贞洁也来了，彩叶和贞洁在这个状态下也能感受到高高的气息。大家赶紧去到现场。尼克也充完能，将两位主人变回人类的样子。雾从青蛙的攻击模式判断出它只会攻击正在运动的物体。四人跟他们玩起1、2、3木头人，在吃了几次亏后，虎眼学聪明骗了他们一下，结果莉莉安出手困住青蛙。事情结束后，虎眼表示很开心，看着他明明失败，却因为刚才的游戏而觉得开心。小麦猜想他会不会是想和大家玩。回去的路上，贞洁和彩叶表示变成动物挺好玩的。雾也说自己有点兴趣，然后他就被尼克变成兔子了。虽然一开始有点惊讶，但和大家开始玩后都也挺开心的。OK， 来讲一下我对这集的感想吧，以及欢乐的日常。虽然三人因为一些原因变成动物，但实际体验后感觉也挺有意思的。今天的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话欢迎订阅加小铃铛，如果可以的话再帮我按赞以及分享，有不同意见的也欢迎在留言区留言，各位的支持就是我创作下去的动力哦。下支影片再见了，感谢收看，拜拜。